又来医院了，星期天刚来过。事实证明，土方子也不一定管用啊。熬梨汤也吃了，炸鸡蛋也吃了，烤橘子也吃了，还是架不住啊。主要是一磕吧，这个娃开动就少，就不大动。有点担心。这个手痒还是挺厉害的哈。排队等候，18个人得排1个小时啊。排2小时也得排啊。Later， 排队排了1个半小时，看病看了1分半。听说这个阳后的咳就是很难好，但是他这个咳吧对孩子没有太大的影响，只能硬扛，没有太好的办法。去药店买点那种川贝枇杷露，稍微止咳的。你别下车了，我要去买个药，看看能不能买到孕妇用的止咳的。没有啊，咋说？它的都是孕妇慎用，都是孕妇慎用。再换个大药我看看。对孕妇用的药，他们一般都很谨慎。再换一家。我感觉也不一定能买到。买不到就算了。对，你去看看吧。小哥提了一兜子啥？这买的啥？没有很好的方法呀。他给我推荐了一个土方子，说用那个蒜切片，然后贴上涌泉穴，然后用创口贴给它粘上，穿袜子贴在脚上是吧？对，贴在脚上。然后橙子不行，晚上回去再蒸个橙子。好多朋友都说那个橙子蒸一下，撒上盐，再试试呗，把土方子挨个用一遍。药店工作人员特地给我们强调一件：咳嗽的时候不能吃鸡肉。咳嗽吃鸡肉，神仙来救。神仙来救？对，就神仙可能都救不了了。咳嗽一定不能吃鸡肉。哎呀，我还第一次听说啊，咳嗽吃鸡，神仙来救，还挺押忌的。其他的呢，有啥忌口的吗？其他没有啥，就是不能太着凉了，吃清淡一点的，吃清淡一点。道士给我们推荐了个土方子，回去试试他的土方子啊，蒜切片，贴在涌泉穴上。还有一个朋友说是那个什么，就是保温杯里面放上开水嘛，凑上去，去那个用那个蒸汽做那种雾化的那种感觉。那太热了吧？反正各种方法都试一试吧。如果再不好，只能抱着瓶子喝热水了。挨个试一遍。对，这个阳后的这个咳嗽就是很难好。到时候我们出一期孕妇咳嗽到底哪个土方子管用的视频。没有什么好的办法，只能是硬扛。冰糖跟梨子熬的还要喝，然后晚上再试一个蒸那个橙子，睡觉之前再用蒜贴到涌泉穴上。哪个涌泉穴？脚上那个涌泉穴嘛，反正不能吃鸡肉。咳嗽吃鸡，神仙来救啊，并不能吃鸡肉啊。你休息休息吧，我得上班去了啊。Later， 再用这个橙子试试啊，撒点盐蒸一下。开火，橙子已经给你蒸好了。撒盐了吗？一层盐。撒上了。最后一步，切蒜片，涌泉穴，试试啊。为了咳嗽，我们也是用尽千方百计。为了敷那个涌泉穴，我特意买了创口贴给贴上，剥2瓣蒜。现在是中西医结合一块儿治。我都闻见味儿了，闻见大蒜味儿了。没有脚臭味了。这个大蒜味好浓啊！这儿呢，鼻子瞬间就通了。梨也吃了，橙子马上就要吃，大蒜呢也贴了。朋友们，如果你们还有什么土方子，快告诉我，我们在线等。该用的方法都已经用了，看看哪个方子最管用。哎呦，都出气儿了，也不知道行还是不行的。吉时已到，看看这个味道行不行？
有点烫啊。这橙子是没得说呀，这橙子。今天这个娃又是五味杂陈的一天。开撸了啊！有好吃的话告诉我一声，我也来吃一口。